程昱死，船规增加了。那时细穴被捆着，所以能勾选新船规的人只有3人。没事的，船规没有说必须待在自己的仓房里。如果程昱在这儿，就可以试一下了。殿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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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想起了一件事。刚才在睡前没有说一些话。在找什么？嘘，快点躲起来。塔下有什么？别被他发现。那是假的，殿下。好大的浪！没事，得想个办法护住灯火，不然无法酣睡。上了船，难得可以睡久一点的。这几日睡得都很好，船上的气氛比岸上轻松多了。方才被吓到了吧？真的很冷，再挨近些吧。那个不是我，刚才被替换了。殿下，那个已经不是我了。灯灭的时候，他已经得手了。
任务完成。任务完成，收队。任务完成，收队。殿下，你在做什么？殿下，殿下，救救我！殿下！让我进去，打开门放我进去吧，殿下！那是什么东西？昨天很精彩啊。程昱没有来，看来以后吃不上程昱的饭了，只能吃船员们准备的便餐。不过，还不知道是谁杀了程昱呢。哎呦呦，稀客来了呀！多谢，辛苦了。早上发现的，真可惜呀。似乎因为船宴规则的原因，尸体没有立刻化水消失。昨晚本来打算慢慢询问他将祭布藏在何处的，一个不注意，被他溜出仓房了。白天再找到的时候，就变成这样了。好啊，真好啊！不知下落的祭布又多了一卷。也有另一种可能，发起人的祭布不在自己仓房里，他就算要勾选新船规，也必须等到白天。谁会做这样的蠢事？是啊，会是谁呢？亦或是发起人自己也需要观察船规到底是什么样？究竟是出门会遇到危险，还是出门即死？观察一夜之后，今夜或许他就会将祭布带回仓房了。发起人是你吧，国家？哎，为什么突然这样说人家？在下只是个书生，早被鬼吓的。你是发起人，才希望在自己的局里增加死者。明明有10000种方式能不让他死，他却还是死在你的照管下。他是自己跑出去的，我柔弱书生一个，怎么拉得住他？他为什么要自己跑出仓房？
明明待在安全的仓房里，为何要夜里违反船规逃出仓房？白天逃不行吗？冤枉啊！殿下，公子，替在下说句公道话吧。昨天能腾出手勾选新船规的嫌疑人不多，你在其中。怎么这样啊？该怎么辩解好呢？让我想想。好难啊！一船的聪明人，想说些信服的理由真是困难。因为说到底，我就是发起人呀。楼船上的船规既限制了纯粹的武力残杀，但也提供了减员的途径。第一轮，我选了灯火不可灭，加上虚实回仓房。现在戏雪死了，我手里还有一个勾选的机会。只要再在深夜突然叠加一条针对舱内的船规，就可以让多人出局。当然，这没有意义，因为我不知道你们的计部在哪儿。哪怕除掉所有人，找齐船上所有的计部也很困难。那这样，我来卖一个机会，许愿的机会。我可以帮一个人赢，只要事成之后分我黄金100两便是。我可以把我的计部存在买家那儿，等我们赢了，由你去许愿。黄金100两而已，对在座不过毫毛。来，谁买？我也明白了。你说，他的笔尖是不是已经抵在新的船规上了？